换完衣服了，好久没去我大姨家了，我们准备一起去我大姨家。我妈也换完衣服了。俺俩都换完了，你换衣服啊？对，我就说呀，快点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娜。这一天，我爸和我妈一天忙忙活活，整的一天像一点时间都没有似的。正好晚上我们吃完晚饭了，现在是4点来钟，没有啥事。老长时间没去我大姨家了，哎妈呀，去我大姨家看看，看看我大姨和我大姨夫。我先上车暖一暖，要不这车里太冷了。上车了，这个就是我大姨家了。我刚停完车，我爸和我妈先进去了。我们在一起说过，无论如何一起经历了风雨。我爸还行，来了就干点活呗，给灯泡换了。啊，换这个亮了哈，这个挺亮。我爸先给换的。这个大姨夫，我们回来啦！太冷了，天都黑了。人下半身不水，半身不水，只是腿动弹不了，腿动弹不了。说话都说不了。人家，你看人老魏，就不能说话了。我妈去喂牛了，和我爸。我们回来啦，我爸和我妈还没喂牛呢，所以我们坐了一会儿就回来了。这不要过年了吗？去看看我大姨和我大姨夫。我大姨夫有病了，现在就是也下不了地。然后这刚过年，我爸和我妈去看看，给买点米面啥的。然后我去都不认识我了，但是认识我爸和我妈，可能我爸和我妈以前老去，他能认识我。这上班没有时间，不总去，都不认识我了，就认识我爸和我妈。所以说，有啥别有病，没啥别没钱，真的。哎，感觉感触太多了，就是。一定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